怎么都要1个小时才能洗完烘干吧？这1个小时不会就这样干坐着吧？为什么不说话？你也没说。再听你说。说完了。我不知道你想听什么。随便聊，都是朋友聊天，你搞得这么严肃，我都紧张了。
心在一起，必须得先学会互相谦让。不是哥，你误会了。哎，我懂。走了。哎呀，你懂啥呀？上周你走，我说好了请你吃饭，有空吗？没空也没有关系，我就是随便问的。那个，你继续，下周也行，都行，没事。不就是顿饭吗？我慌什么？不用开门，约个时间吧。明天10点出发 ，OK 吗？或者10点半吧。10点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你刚干嘛呢？站门口回味这么久。我说你这进度够快的呀！你们在洗衣房约会不没多久吗？闭嘴！早知道刚才就应该我下去送衣服。陈安安这个人，3竿子打不出一个屁来，问他半天也说不出4、5、6，白白浪费了一个偷看你们约会的命。你要再废话，今天晚上你睡沙发。我约了人。这么晚出去啊？会不会不安全啊？没事。林阳，你小点声行不行？你跟我性格相反嘛，你说的话我能清醒一点。那个，你跟我说说，他都跟你说什么了呀？他怎么跟你表白的？看得出来，我想追你吗？这听起来也不太认真啊。有吗？如果假设啊是认真的呢，你会怎么说？那这得分情况吧。如果说我喜欢他，那我就会说，啊，是吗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要不然你再表现的明显一点。要是我不喜欢他，那我就干脆直接不理他，我让他自己找个台阶一下，就翻篇了，这事儿啊也就当过去了。哎，你赶快跟我八卦一下，他到底是怎么表白的？那个信号不太好。